再来看到云林四湖的3条轮海水浴场，因为外海有干净沙洲提案，有稳定的风力以及平水场域，成为风筝冲浪圣地。没想到16号傍晚，2名冲浪客受强风吹袭，固定在脚上的冲浪板又脱落，2个人越飘越远，最后在距离岸边500公尺外落海。幸好附近有一处沙洲，2个人自行游上沙洲去求救，也及时被海巡人员发现，成功救回。 2名冲浪客受困在500公尺远的沙洲上，就怕随时面临涨潮。海巡署人员获报，立刻调来渔民的礁筏，带着救生装备火速前往救人。强风狂吹下，海巡人员乘风破浪，一边稳着船开到沙洲，总算接触到2位冲浪客，最后是顺利把人给带回岸边。他们进港了，现在在加油站这边了，没有受伤吧？哈，那边水现在退潮，水流出去很急。 谢谢。事发就在16号傍晚5点多，2名冲浪客从台中来到云林县的3条轮海水浴场玩风筝冲浪，没想到过程中天气说变就变，把他们越吹越远。运用港监系统发现2名民众受困在3条轮渔港北堤外沙洲，因天候转差且不安临近水域特性，冲浪板受瞬间强风吹袭，导致受困于沙洲。所幸仅受惊吓，无外伤。 云林3条轮海域有着独特的地理环境，外还有干净沙洲堤岸，还有稳定的风力和平水场域，是风筝冲浪的绝佳练习场地。2年前，县长张立善更亲自到场推广。好在这回落水地点就在沙洲附近，即使被海巡人员发现，成功救援，2人也都没有受伤，续进场。谢国正义云林采报。